屏东县万丹乡是发生了一起离奇的惊悚案件。有一对60多岁的简姓兄弟，虽然同住在一间老宅，但是感情冷淡，很少在互动。23号，弟弟外出工作，因为心肌梗塞意外身亡。这家属经过保归，决定要回家治丧，没想到意外的发现，这死者的兄长沉尸在房间内，时间可能已经超过3个月了，早已成了干尸。老旧三合院前设置灵堂，家属悲痛回家奔丧。排行老五的弟弟23号外出工作时心肌梗塞猝死，家属万万想不到，直角决定回家办理丧事，又再一次锥心刺痛。甲宝贝，宝贝讲要倒来加班，嘿，原来三位兄长回到万丹老宅，忙着处理老五后事，却一直没有看见与死者同住的老四。和里长一起打开房门，他竟然已经早一步撒手人寰，沉尸在床上，死亡时间超过3个月，可能因为味道不明显，一直没有被发现。久无看人啊，你现在就讲啊，你嘛爱甲拍开看卖，到底是安怎？啊，那个，啊，叫人来拍开，才发现。嗯。排行老四和老五的简姓两兄弟都已经60多岁，同住三合院老宅，却互动冷淡，而且因为经济困窘，平日忙着工作，几乎没有交集，却前后死亡，相当巧合。兄弟情还在啊，爱知影因大阿姐无拄好呀，啊，才用这个时间来巧合，拄啊因所有兄弟拢回来啊。血脉相连的兄弟情谊让人感叹，而兄长死亡3个月后才被发现，警方初步认为没有他杀嫌疑，但为求慎重，还是报请乡验确认死因。记者林安平，屏东报道。